开美颜呀？开美颜干啥？现在不挺好吗？多好多好！开吧，不用老铁啊。就是一关美颜，就好多人那啥。多少银子？这个榴莲是吧？我也不知道，这我买的。怀孕了吧？没有呀，老铁。我上哪怀孕呢，老铁？我都禁欲了都，搁这。做梦也不能怀上呀，关键是。一块儿。是来报恩来的，小辣椒那天买的榴莲是来报仇来的。钱这么点，哇！再来一块儿。3房，看有几房哈，老爹。开着吃着，呵呵开美颜，至于吗？铁子有那么丑吗？你胖了很多，别吃了。啊，你要说我胖的话，我就开美颜了啊。那可这样式的，哎呀，关美颜以真实真实面貌面对你，你竟然说俺胖。哎呀，几房呀？这是1、2、3、4、5房。哎，看我的妈，真好，这榴莲好不好？好。开美颜嘛，我要约了。给你踢出去了。有这难看？怎么能这么说你老板？那个淘宝啊。对。你的按摩者怎么能这么说你老板？淘宝宝爱跟我开玩笑啊，他是咱家直播间里老跟我互动，他开玩笑的，他怎么能约呢？啊，他约不了，你放心吧。他开我开玩笑，逗我玩呢。很好，没有。看见别人认你的视频了，哎呀，来个山竹，是榴莲是吧？好嘞，老铁，咱这榴莲分一分嘛，行吗？咱直播间人挺多的，不能我一人吃，我不挨骂吗？咱说实话，给你们看看我们的团队，行吗，老铁？首先，有请我的那个金牌助播啊，金牌助播老许，金牌那个辣椒啊，金牌主力辣椒，谢师傅。金牌这个那个助理，金牌助理啊，来。因为金牌之旅呢，他一吃榴莲他哕，所以说的话，咱给他小了就行了，多了他也浪费，他都哕了啊。还有一个助理啊，王助理有请。来个大小点就行。小点吧，来吧。对约。金牌老公呢？金牌厨师呢？忙着热串呢。热串呢，老弟没空啊。弟弟，你约了吗？热串的厨师，下次再补一碟看吧，老铁啊。厨师热串的，
旅游回来了，回来好几天，走前几天了，我忘了，很低调的。我低调吗，铁子？我老高调了，我告诉你啊，你的李开花呢？你看你一天天，你的王助理，你的李开花呢？一天天可别落下，谁也别落下啊！李开花没来，干啥去了？不知道。李开发，他不是我的员工了，所以说的话，他不归我调遣着吗？他只是说厂家派来的就是那个派来的这个人啊，供应链那边派过来的人而已。你好像胖了呢。大伯哥呢？大伯哥谈恋爱去了，铁子，没有空搭理我们。那天我们出去玩，大伯哥其实领着他的女朋友见我婆婆了。本来我们也要去的，结果咋了嘛？人家还没拍板呢。那是不是见了？女性朋友。女性朋友至于那个见父母吗？没见父母，见了全家。见了，姥姥也见了，这不都见了吗？对，他就说了，这是女性朋友是吗？好嘞，老铁，来吧。这个是什么？狗粮吗？这不叫狗粮，老铁，这怎么就像狗粮了？狗粮有这么好看的吗？除非在猫粮，也不是啊，老铁。哎呀，这么说是吧？老酥脆了，这不是狗粮，也不是猫粮哈，这叫什么？这叫葡萄撞奶谷粒球，枣谷粒，老铁，枣谷粒可可球，对，老铁们，看着没有？一袋是100克，你看这个配料：小麦粉、玉米糠、粳米、玉米淀粉、食用油、白砂糖，还有这个乳粉、牛乳球、葡萄汁儿，还有这个什么没有乱七八糟的东西，非常的好吃。而且它是粗粮哈，象牙像狗，不是狗粮，也不是鱼粮，也不是猫粮，老铁们啊，它是人粮啊，人粮就是人吃的，老铁们啊，谷粒球，老铁。枣谷粒，早上做早餐的时候，咱可以泡个酸奶去吃，直接打开去吃也好吃，老铁，非常酥脆。它上面这个颜色哈，它不是说抹的色素是什么，老铁，它是就是那个蓝莓，你知道吗？葡萄，对，它是那个葡萄汁儿抹上去的这个颜色啊，都是谷物。粗粮对身体好的东西，不长胖，老铁们，一袋100克，老铁，平常在外面去买的话，这一包的话得要你19.9块是吧？对。今天在小鱼的直播间19块9毛钱一包葡萄的，我再加一包这个草莓的啊，我再加一包这个可可的，19块9，直接给大家发3包，3个口味，300的上车。再来杀你们！不甜的，老铁，这个是烘烤的，不是油炸的啊。不是油炸的，老铁放心去吃，这是烘焙的，可酥脆了，可好吃了啊！也不是膨化的，那是烘焙的，老铁啊，可酥脆了，可好吃了，奶香味特别的足，加上水果的味道，也不是那种甜的，对，不是那种特别甜的，枣谷粒可好吃，19块9毛钱3包啊，3包一个口味1包，开美颜，好嘞，开吧。开吧，铁子，再不开的话引起公愤了都。搬个酸奶去吃啊，直接打开去吃啊，或者是喝粥的时候放到粥里面去吃，牛奶、酸奶泡着吃都可以，老铁，可好吃了。对。颜值今天我看这个脂肪含量，低脂的脂肪含量，脂肪含量只有5%，老铁们真的很低了。脂肪含量只有5%，4%啊，这个谷物特别的多，而且非常的饱腹感强啊！你代餐太适合吃了，老铁，要4包呀，只有3口味，老铁，就3个口味，4包给不了啊！一个口味1包，草莓、葡萄和可可，4个口味，我3口味，3，气死了我都快，3个口味啊，酥脆吗？酥脆，干吃也酥脆，泡酸奶牛奶吃也酥脆，要4包呀？没有了。都在等这个上，还没有那么多货，老铁。有多少现货？不多啊。有多少现货？
就500单，就500单现货，老铁们，这样吧，就500单现货。今天就好久没卖这个枣固力了嘛，500单现货，拍下付款成功的，这么多人想要4包，来，刚才拍下这200单，先给你补上，还有接下来的300单付款成功的，来再加1包，随机哈，这一包是随机的，付款成功直接给你发4包枣固力，来上车。我上好你们了，4包，一种口味1包，然后另外1包是随机，总共是4包，低脂肪高饱腹啊，然后那个脂肪含量只有4%，或者是这个可可的5%，然后那2个水果的是4%脂肪含量，特别低，老铁，放心去吃，早上做早餐呀，做代餐呀都可以，特别方便。最后100单，多少克？一包是100克的，老铁啊。什么味道的？这个是可可的，你看都写着呢，低脂，老铁们，真的是低脂肪，放心去吃啊。这是草莓的，还有一个葡萄的啊。拌酸奶呀，拌牛奶呀，是不是？放粥里面吃啊，都可以的。看，对，这样拌着吃可香了。给我拌一份吧，一个。啥东西啊？可可球。干吃也好吃。不，可可球是枣固力球哈。鼓励球，500单没有了，只要可可没有。我再加一点这个球，这个球真好吃。那小球可好吃，就是你饿的时候直接抓一把吃就可以了。它这个颜色不是色素哈，是那个水果，这么一拌着吃多好，多香吧！而且它里面添加了那个全脂乳粉嘛，这个奶香味也很足的。对。多好吃吧，铁子？是空心的吗？不是，老铁们。发几包？没抢到是吗？再上300单，行吧？再上300单啊！耐心等待哈，这个一共就500单现货吧，现货没了，但是尽快给大家发货，行吗，老铁？尽快给大家发货，再上300单，拍下付款成功。你在外面买1包都得19块9，咱今天直播间19块9发2包，发3包，再加1包19块9，直接给大家发4包枣固力，来上车。这边上好你们了，硬吗？不硬，它是酥脆的，19块9 4包，1包花5块钱哈。对，5块钱都不到，还给您包邮了。稀疏嘎嘣脆，你吃吃呗，饱腹感还强，当小零食吃。小孩子爱吃小零食的，你给他吃这个也行，因为你要吃什么薯片呀或者是什么东西的，容易发胖嘛，都是油炸的。这个它是膨化的，不是膨化，那个叫什么？非油炸，那个烘焙的，知道吧？非油炸烘焙的，所以说吃起来很酥脆，而且不长胖，低脂的。含糖吗？含一点糖。孕妇可以吃，最后100单，家里老人、小孩、孕妇不是其实都可以吃的啊。眼睛了，问你了，眼睛了，问你了，眼睛瞎了，眼睛没了，再给我来一杯。只要巧克力行吗？不行哈，老铁，甜吗？这不甜，老铁，我吃的一点都不甜，虽然它添加一点糖分哈，但吃着不甜的，放心吃。代餐非常的好喝，当做小零食。减脂期间放心吃，老铁，低脂的，这个是低脂的。糖尿病人的话，你看看这个，因为它里面有什么？还有水果啊，水果汁的添加，还有这个什么，还有这个白砂糖，又没了，有一点点白砂糖。所以说糖尿病人不建议去吃啊。什么味道好吃吗？好吃，老铁，真的好吃。这样一拌，早上你不知道夏天天热嘛，不知道吃啥都没有胃口的，咱用酸奶一拌呀，或者是牛奶一拌呀，或者是吃粥的时候你搞里头一点拌一拌都很好吃的。你拍下去吧，好嘞。干吃也好吃，对，干吃是稀疏嘎嘣的。追剧啊，看个电影啊，是不是？嘴巴不咸，真的可以吃个。这又不长胖，多好呀！对。白色是什么味道？白色的是就是那个奶香味的。链接在哪里？没了是吗？去一包库存来。
这一包库存属实都是下了啊。这个是草莓味道的，草莓味道是这样的，草莓加火龙果应该是吧？嗯，对，火龙果汁，后面还有火龙果汁，草莓加火龙果的。然后这个是可可的，然后还有一个葡萄的，还有一个葡萄的，这个是可可的，这个是葡萄的，都很好吃，老铁，哪个口味都很好吃，泡牛奶、泡酸奶都可以。在外面买的话，一包100克，外面买一包都得19.9块，低脂的，减脂期间放心去吃。在外面买一包都得19块，咱直播间19块9发3包，每种口味一包，每种口味一包啊！今天拍下的，我再随机送你一包，直接给大家发4包枣骨粒，来，最后200人上车。200人，叫好了，给们了。对嘞，泡个酸奶，看到没有？泡酸奶、泡牛奶、泡粥里面都可以，直接打开吃也可以。白色是奶香味的啊，原味奶香味。这个每天晚上都有吗？不会，这我都1个月没卖了，没货嘛一直。真好吃，奶味十足，每个口味都好吃。你泡一下酸奶，它还是脆的。拍了好热，不甜，这个都不甜。有货的话就囤一点。这个保质期的话，我看一下，10个月的保质期哈。代餐人群呀，减脂人群呀，是不是健身达人呀，低脂的东西都可以囤一点。小朋友爱吃小零食的，也可以囤一点。它是低脂的，减脂期间也是可以去吃的啊，老铁。对，好消化，好吸收，不长胖。最后10个数下了啊，宝宝们。最后100单，19块9毛钱发4包，每种口味1包，然后再随机送1包，直接发4包，1包才花5块钱，多便宜！枣骨粒、代餐、减脂当小零食去吃都可以，低脂肪不长胖，饱腹感强，粗粮。对，最后10个数10、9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19块9毛钱，直接发4包枣骨粒哈，3、2、1，说了啊。活猪是多少克？活猪是20枚吧，应该是。对。